光明卫道。旗下的奸佞小人，你不得好死！相公，上一个挑战光明卫的骨头已经化成灰，撒进清灰河了。光明卫长者由陛下撑腰，作威作福，滥杀无辜，口出狂言！光明卫奉皇命行差，你竟敢对指挥使不敬！你本是当差多年的老侍卫，不好好在陛下身边效力，竟敢私逃出宫，说是谁买通了你，又是谁对陛下有不忠之心？呸！你个搬弄是非的小人！刚才说我是奸佞小人，那我成全你一次。相公，我说，带走，起来。夫人，夫人，怎么不唱了？